林虎尾科技大学的摄影团队深入在地，拍纪录片、做微电影，讲婚林的故事，特别举办成果展，让大家看到婚林。 学生真认真，甲来宾介绍因的影像作品甲创作的理念。这摆展览是虎尾科技大学的学生所组成的摄影团队，为2018年开始参与大学社会责任实践计划各项活动中的影片的成果。想要营造出一个效果，是说让大家知道说我们拍摄会用到哪些设备，然后呈现出一个很多很隆重的整个感觉。这学生完成一期一期的纪录影片甲微电影，在过程中一直进步甲成长，大家拢看到因的专业甲拍拼，呈现出来的一些特性跟质感，是比外面一般的团队要来得细致。 这几年的摄影记录和团队成员对于在地有更较深的关怀，嘛，望讲会用继续透过影片的方式，和更较多人来了解婚林。想要获取更多新闻资讯，想要看到主播最新的动态，赶快订阅华视 YouTube 频道。